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张九，欢迎收看本期小微测评。经常关注新机发布会啊，或者说要买手机的小伙伴，在了解一款产品的时候啊，就会发现很多自己不太懂的这个名词啊，即便是经常看测评的，也有一些词是模模糊糊的。手机厂商在做新品营销的时候，为了达到宣传效果，会整很多高大上的概念来凸显自己高科技嘛，可以理解。有一些确实比较实用，但也有不少啊是混淆认知。本期呢，我们就带大家梳理一下常见的手机营销关键词，看看哪些是带套路的。如果你是机圈老鸟啊，本期的内容你可能会比较熟悉啊，这期比较适合新手观看，记得点赞收藏。第一个，刷新率。简单的说啊，刷新率指的就是屏幕在1秒钟更新画面的数量啊，比如现在手机上常见的120赫兹啊，表示屏幕1秒钟就会刷新120次，跟翻页画和胶片电影的原理其实差不多。今天我们看到移动的画面，虽然在显示技术上不同，但是显示方式本质上都是在屏幕上播放连续的画面。这个数值当然是越大越好，一方面是数值大啊，能向下兼容，120赫兹的手机能支持60赫兹的画面，但是60赫兹的手机就放不了120赫兹的视频啊。如果数值太小呢，也会产生拖影，造成不清晰不流畅的感觉。有的时候你从120换到60感觉卡，其实它并不是卡，就是拖影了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数值越大越耗电。很多120赫兹的手机都是有档位可调的啊，如果你比较照顾续航的话，90赫兹我就觉得比较舒服了啊，同意的可以扣波1。为了解决高刷带来的耗电问题啊，还有一项技术也是厂商经常宣传的，就是 LTPO。简单说呢，就是根据你此时此刻的需求来动态调整刷新数值的大小。刷微博的时候保持在120赫兹以获得更流畅的画面啊，在画面静止的时候你不需要每秒再刷新120次了。对于正常显示来说，这个时候刷一次跟刷120赫兹是一样的嘛，我调的数值比较低就更加省电。不过啊，在我们的实测之中，这项功能啊，日常感知对续航的影响并不是很明显。第二个，触控采样率啊，在游戏手机中说的比较多啊。顾名思义啊，就是手机对触控点的采样频率，采样越大越能更精准的识别。虽然说是越大越好，但是相比于刷新率，采样率对于日常使用的直接影响啊，并没有那么大，而且还得是比较极端的场景啊，比如说 FPS 游戏啊，厂商发布会就会宣传自家手机的触控采样率啊比较高，当做相应的游戏类卖点，在吃鸡手游啊用的比较多啊。如果你平时就没有这类需求啊，这种宣传忽视即可。第三个，亮度啊，这个可能有小伙伴说这有啥可讲的，很简单啊，但其实啊，目前套路还是挺多的啊。它指的是屏幕在显示纯白色照片时发出的亮度，在强光的户外，亮度越高，手机就能带来更清晰的显示效果。其实这个清晰就是亮度够高啊，亮度高呢也会让屏幕比较通透，你只需要知道这个数值越大越好。但是啊，在宣传上啊，它藏着不少小九九。最高亮度值被厂商细分成了3种啊，这全局默认最高、全局峰值和局部激发峰值。为了达到更好的宣传效果，厂商一般只说最亮的那个。就比如说小米13啊，这里不是特指它啊，其实很多厂商都有类似的。它宣传的峰值亮度呢是1900尼特，但其实它的全称是局部激发峰值亮度，就是屏幕在强光照射下，比如说太阳、强光手电照射，屏幕上面一小块地方能够达到的最高亮度值，它并不是整块屏幕在照射之后达到的最高亮度。如果是整块屏幕，叫全局激发峰值亮度。还有但是啊，我们最常用到的这个亮度呢，叫全局默认最高亮度，是你打开手机在系统的这个亮度条设置里面拉到最高时，屏幕能够达到的最高亮度值。还是小米13，它的局部激发是1900，这个全局激发最高亮度就是1200，全局默认最高是500尼特。但宣传上你很多时候看到的都是强调1900其实你绝大多数情况下用的最高的就是与局部峰值相差了近4倍的500尼特。很多厂商在宣传的时候都是这样干的啊。如果你经常户外工作啊，要很在意这个点。大家应该都知道，这个手机的扬声器分为单扬和双扬。这双扬就是手机的上下两端分别放置了一个扬声器，两个扬声器同时工作啊，模拟立体声音的效果，它肯定是比单扬要好的。不过现在在宣传上啊，也是有些套路的。比如说双扬声器，它还分为对称式和非对称式，然后这个非对称式还分为2种啊。现在厂商大多使用的都是非对称式的方案，尤其是听筒式双扬声器是最多的。上端的这个扬声器呢，集成了听筒的功能啊，比如华为的最新旗舰啊，上端是瑞声科技，这下端呢就是歌尔声学，它们的规格其实并不一致，大小也不一样啊，两边的声音是一大一小的。苹果其实也是啊，这种其实严格点应该叫做听筒式双扬声器，但在宣传的时候基本上写的都是立体声双扬声器。听筒式的好处呢，就是更加节省内部空间啊。除了听筒式的，还有一种非对称式的，就是顶部它确实也单独给你放了一个扬声器，但是它比底部这个型号要小一些啊，比听筒式的还是要更好了一点啊。第5个，充电功率，它说的就是手机在充电的时候，这个充电头输出的最大功率啊，比如常见的120
120瓦，但这是理论上的峰值功率。到手机的过程中呢，还有充电线啊，或者说充电头啊，各种接口的这个损耗，实际手机的充电功率呢都要小于这个值。比如说目前功率最高的 GT Neo 5 240瓦，数据库实测到的最高输入功率呢是213瓦啊。另外所谓的峰值呢，也就是充电过程中能够达到的最大值，实际表现还有环境因素的影响。厂商宣传的功率好比你买一桶红烧牛肉面啊，这个下方都有一行小字啊，图片仅供参考啊，以实物为准。功率越大啊，手机的充电时间也就越短。不过啊，同样是120瓦，也要看看是谁家的啊。比如说小米13 Pro， 它充满呢就需要26分钟啊，黑鲨5 Pro 呢充满呢是19分钟。它们的区别就是充电调度上面这个峰值功率维持的时间是不同的。其实充电总时长更能表达充电体验，充电时间越短，你出门满电的概率就越高嘛啊，影响你使用手机的时间也就越短。我们一般看到的这个充电时长呢，说的是手机从1%然后充至100%前台所用的时间，就比如说30分钟。而且啊要注意，这个时间呢一般是指在25摄氏度的室温中啊测试的速度，但是厂商一般都不会特别说明啊。有些小伙伴可能觉得，我拿到手之后，即便是前台也和宣传的不太一样啊，那你可能就处在温度更高一些，或者说温度更低一些的这个场景啊，充电时长多少都有些不一样。第6是 UI 充电啊，这个频道我们说过几次了啊，就是手机在前台显示已经达到100%之后啊，其实电池并没有完全充满，它需要一段涓流充电啊，比如努比亚的 Z50 前台100%，电表监测换算成实际充入电量是 86.49%， 它还需要充一会儿才能完全充满。UI 充电各家多多少少其实都有啊，大家可以在小白测评数据库的小程序查看自己手机完全充满的时间。这手机充电啊，就好比你往水杯里边倒水，你倒得快一点、急一点，水量大一些，也并不会飞溅到杯子外面。但是随着这杯子越来越满，这水量大了就可能会溅出来了。尤其是到最后快满的时候，加入的水量呢就会越来越小。UI 充电就是最后加满水杯的这个时间啊，也是要保护电池嘛。第7个是芯片频率，大家听到的这个满血和残血，主要说的就是芯片频率的不同。比如说今年骁龙8 Plus 满血版呢 CPU 是 3.2 赫兹，而残血版呢是 3.0 赫兹，还有去年的 A15 啊，这个 GPU 啊 CPU 啊分成了好几个版本。如果看理论性能的话，肯定是满血版的要更好。不过两个版本的差异呢，主要体现在峰值性能的时候，就比如8 Plus 的 3.0 和 3.2 赫兹啊，比如说你打开应用的一瞬间，满血版的响应速度呢理论上都会更快一些。不过在日常的使用场景中呢，就差别没那么大了啊。比如说你在玩游戏的过程中，很多时候还是要依靠手机厂商的调教，手机厂商的调教区别，这个机器的散热配置其实要大于残血和满血版的影响。如果你对性能没有那么极致的追求啊，同一个品牌残血版本的价格呢要更加便宜一些，相比很少用到的这种极致性能啊，更低的价格来得更实在嘛。有残血版呢就有鸡血版，这个骁龙8 Gen 2呢，比如说三星的 S23 系列啊，这个我们刚刚测完，它是 3.36 赫兹，之前国产机标配的呢都是 3.2 赫兹。3.36啊，就是鸡血 Plus 版了。但是三星也算印证了调度不同啊，比这个频率来的影响更加直接啊。它一贯走的还是这个保守路线啊，有些地方呢比 3.2 啊这个极限还要稍微差一点，但是换来的就是这次 S23 Ultra 的这个续航提升，比之前提升了1个小时。频道里边有实测视频啊，大家可以翻看一下。买机的时候如果不了解，可以稍微搜一下测评，看看它的性能调度策略是怎么样的啊，偏激进一些的还是保守一些的，根据自己的需求来做判断。第8个是峰值性能和能效，这两个得放在一起说啊。首先是峰值性能，就是手机的最佳性能表现啊，是它的性能上限。比如说啊，骁龙8 Gen 2的 X3 在数据库的曲线图中，它的峰值是 59.53， 在曲线的最右端，厂商为了宣传效果啊，提到的性能呢说的都是峰值性能。这个成绩在日常中你是几乎用不到的，它主要还是在高负载和超高负载的场景下才会用到峰值。我们把手机使用性能的过程比作跑步，这峰值性能就是100米赛跑的成绩，而日常使用的呢更多的是5000米的成绩比峰值更重要的是能效，它是指在完成任务与消耗能量之间的比值啊，或者说完成一个任务时所需要能量的大小吧啊，还是我们前面提到的一个超大核的能效曲线，同样是3瓦，你可以理解成这个3碗饭啊。8 Gen 2超大核 X3 呢就跑出了 54.79 的成绩，而8 Plus 这个超大核呢只能跑出 49.39， 吃同样的饭啊，8 Gen 2跑的分数就要更高， X3 的能效比 X2 的就要好。放在整张图中，你只需要知道靠左上角啊就比靠右下角的能效要好一些。能效最直接的反应呢就是手机的续航，在屏幕、电池容量等外部配置相同的情况下，能效越好，这续航就越强。能效也直接影响到了手机的温度啊，能效越好，相同场景下使用手机啊，它的温度就越低。相比于峰值啊，就在极端场景下使用一些，这能效啊就与手机的续航、温度、持续输出能力紧密联系在一起了。这里可能不太好理解，强烈大家去看一下我们之前数据库能效曲线的专题视频。第9个也是近来大家讨论比较多的啊，这屏幕的塑料支架，它指的是手机屏幕与中框之间的那个塑料支架，目前只存在直屏手机上啊，比如说 Redmi 的 K50 至尊版还有 K60 系列，它们使用的都是
是塑料支架。蓝厂的 iQOO 系列呢也有这个问题啊，外观上呢看起来这样这个机器塑料感比较重啊，缺少精致感啊。GT Neo 5也有。另外加入塑料支架之后，手感上啊也会差一些啊，尤其是你划过屏幕边缘的时候，会感觉这个沟坎会比较多，感觉机器呢是整体比较粗糙的。当然确实会有机器刚性方面的这个考量啊，但是目前来说的话，加入塑料支架的机型就比较差啊，没有塑料支架的啊，确实体验上都会更好。第10个，指纹识别啊，这个大家都不陌生啊，每天都在使用，通过识别手指的指纹来解锁啊。目前手机上的指纹识别分为3类：电容式指纹啊、光学指纹和超声波指纹。技术不同，体验也有差异。电容式指纹在新机上其实比较少了，这个侧边的实体还有一些，目前主要集成在电源键上，在点亮屏幕的同时呢，一起解锁。其实我个人觉得还是挺实用的啊，但是美观性和一体性确实较差。光学和超声波呢都是放在了屏幕内，光学指纹解锁里边还有一类是短焦啊，就是靠下的那种啊。短焦也是在屏幕下方放一颗短焦相机啊，录入指纹呢就是拍下照片啊，放在库里边，解锁的时候进行对比完成解锁。短焦指纹因为它本身的体积大，占用的空间比较大，一般解锁的位置都是比较靠下的，这单手解锁啊，尤其是大屏手机是不太方便的。目前都在中低端机型上使用。比较舒服的光学指纹呢和短焦其实原理相同啊，不过它把这短焦相机啊换成了感光元件，直接识别打到指纹上反射的光，它的空间占用相对比较小啊，这位置呢就可以稍微靠上一些，方便你单手解锁啊。短焦和光学因为都是通过光反射识别，如果你手上或屏幕上面有水，就会影响到解锁的灵敏度。同时指纹解锁的面积也比较小，解锁的时候需要放到相应的位置上才行。光学指纹识别的这2个问题啊，超声波都没有。厂商为了宣传解锁面积啊，超声波取的这个名字啊都和广有关，比如说 X90 Pro 加叫大面积指纹， iQOO 11 Pro 呢叫广域指纹啊。目前确实蓝厂系用的比较多，它解锁面积就更大啊，就是差不多往那一摁啊，不要偏差太大就可以解锁，不容易受到污染物的干扰，在录入的时候也很快，一遍就完成。但如果在手机上你贴上比较厚的钢化膜时，就会影响到指纹识别，而且它的成本比较高啊，一般都用在大器件上。手机作为一个科技密集型的工具，也是一个非常复杂的综合体啊。这个咱们单把屏幕如果拎出来详细聊的话，都得聊个几本书的量啊。作为我们人手一部的大众工具，本期我们主要就是跟大家梳理一些概念，避免厂商的一些营销宣传啊，混淆了你的真实需求。我们作为你的科技数码工具人，一个重要的功能就是消除这些模糊地带。本期我们聊了10个关键词啊，其实还有非常多，我们出版写了10好几个啊，但是确实有一些太长了啊。如果你喜欢这种比较偏概念普及、新人向的这个视频啊，记得给我们点波赞。万一如果幸运的话能超过3万，我们就麻溜的给大家安排下一期。OK， 更多的精彩，大家在全网搜索关注小白测评，不关人体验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